Hello，各位小可爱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我最新一期的影片。那今天这期影片呢，给大家分享一个关于相机跟后期剪辑软件的一个小技巧。我之前呢用的相机是我现在正在拍摄的这个索尼的6400，然后我拍的模式的话是用的 HLG，然后我发现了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在相机拍摄的时候，看现在这个屏幕的时候呢。就是我们这个画面的现在这个直方图的一个曝光，它是一个正确的曝光，而且我们拍摄完之后，电脑上去看的时候，它的那个画面的曝光也是正常的。但是呢，如果我们把这个素材给拉到 Final Cut 里边去的话，就会出现过曝的现象，就会出现下面这种现象。好，我先导入一段我今天拍摄的一些素材啊，这一段是我今天拍摄的素材。用的是 HLG 格式的，然后大家会发现这个画面是完全过曝的，但是在这个示波器里面看呢，它的这个曝光显示是正常的。那至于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呢？我就不再多讲，大家可以去了解一下 HLG 格式啊。今天就讲一个小技巧，就是把它这个画面给还原正常曝光。那我们选中这个片段之后，在右边这个区域，我们点这个设置区域，这个类似于感叹号反过来的这个区域，点完之后呢，在下边点到这个设置，我们选中，一定要选中这个画面，然后会看到一个这个，我们会看到这个颜色空间覆盖啊，那这里边选择我们相机相对应的这个颜色空间，一定要选择相对应的哦。我们相机里面具体怎么看呢？我一会儿这个把这一点讲完之后，再跟大家讲一下相机上怎么去看。如果大家现在不太确定你的相机拍摄的时候是用的哪个色彩区域的话呢，而且现在相机又不在你身边的话，从这里面可以看到通用里边，通用里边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颜色描述文件，颜色描述文件这个区域2020这个。那我们就把那个里边的选择给选择成2020。2020，好，我们选择完2020之后呢，发现它这个画面其实已经正常了。当然，我这个画面就是这个窗户当时是阳光的，所以会有一点点过曝。但是现在这个画面，你看这个画面的阴影部分和中间的部分都是已经恢复正常的。好，这今天就讲这么简单一个小技巧。好，那我现在再到相机上跟大家讲一下如何在相机里边去看到底用的是20呢还是709。好，我现在把我的相机拿下来。我现在用的是这一款索尼的6400，6400呢，我们在哪里看？在这个设置里边设置，然后我们找到在第一栏里面的第十一页的图片配置文件，我们选的 HLG 是 PP10 嘛？PP10 的时候，我们点一下。PP10 的时候，我们点一下右键，这个键，这边的这个键，右键，然后就会进入这个它的详细里边。我们在这个色彩模式里边可以看到啊，我们现在是 BT2020，在这个里边。好的，相机就会在这里边查看，然后你在那个 Final Cut 里边跟这个相机相对应就行了。好的，那今天这个小技巧分享就到这里了。如果你觉得对你有帮助的话，记得在上面点一下关注哦，在下面评论区留言。请热爱生活，一切都来得及。我们下期节目见，拜拜。